我拿过最大的悬赏是一个草帽男孩。哇哦！当恶犬才有鸡吃。现在去哪儿？我也没想好。别碰我的胜利，不然我就咬你！看我脸色，马克11型机甲自组装完成。听说有个地方的恶魔猎手都是瞎子。再准备一枚胜利的金币，我等会儿来取。看我脸色行事。你见过凌晨4点的高尔克吗8条金刚变形，8条金刚，8条金刚变形，出发！终有一天，我会驱逐所有恶魔。哇哦！当恶犬才有鸡吃。我会享受他们的痛苦。他们有我打架全靠浪。别碰我的胜利，不然我就咬你！现在去哪儿？看，矮人。哎，嘎嘣脆！
我拿过最……现在去哪儿？我也没想好。小泰，你挡住我吃鸡了！别碰我的手艺，不然我就咬你！感受毒液的灼烧和腐蚀吧。小泰，你挡住我吃鸡了！敌人不过是沙漠中的幻影。鹤顶红、逍遥散、含笑半步癫，好想试试。别碰我的手艺，不然我就咬你！敌人将如风沙一样消散。别碰我的手艺，不然我就咬你！万物皆虚，万事皆……我是一头预言家。
将如风沙一样潇洒。毒液，你什么时候才能让我成为超级英雄？敌人不过是沙漠中极品装备，一刀999。极品装备，一刀999。毒液，来玩角色扮演吧。
我的毒味道很好，你要尝尝吗？再准备一枚兽女的金币，我等会儿来取。感受毒液的灼烧和腐蚀吧。人人都是酸菜鱼，又酸又菜又多余。别碰我的狩猎，不然我就咬你！我会用我的脚来玩绝。只要没有目击者，就没人知道我做过什么。哇哦，当恶犬才有鸡吃。世上只有一样东西比我的毒液更毒，那就是毒奶。
毒液，毒液，毒液，毒液！你什么时候才能让我成为超级英雄？再准备一枚兽女的金币，我等会儿来取。做一个有信条的刺客。再准备一枚兽女的金币，我等会儿来取。人无常事，水无常形。再准备一枚兽女的金币，我等会儿来取。我的目标是星辰大海。
毒液，毒液，你什么时候才能让我成为超级英雄？让敌人在阴影中颤抖吧。黑暗在翻涌。别碰我的手艺，我就咬你！毒液，毒液，你什么时候才能让我成为超级英雄？我冷酷的外表，感受毒液的灼烧和腐蚀吧。世上只有一样东西比我的毒液更毒，那就是毒奶。再准备一枚兽人金币，我等会儿来取。当拥有翅膀，谁还需要四足？不过是沙漠中的幻影。哇哦，但恶犬才有气势。黑暗无关好坏。身处暗云，身处暗云，浮世光明。我的目标是星辰大海。敌人将黑暗在翻涌。再准备一枚兽人金币，我等会儿来取。万物皆虚，万事皆什么来着？别碰我的手艺，不然我就咬你！我会用我的叫声好好折磨敌人将如风沙一样消散。
万物皆虚，万事皆什么来着？再准备一枚兽族金币，我等会儿来取。让敌人在阴影中颤抖吧。我要把你们丢到海里为鲨鱼！再准备一枚兽族金币，我等会儿来取。我的目标是星辰大海。我的目标是星辰大海。哇哦，打恶犬才有技术。让敌人在阴影中颤抖吧。我的目标是鹤顶红、逍遥散、含笑半步癫，好想试试。我最强七少，我要把你们丢到海里喂鲨鱼！
骑上。又要开始新的航程。